然后呢，往下我们再介绍一下这个橡皮工具啊。然后呢，橡皮工具呢，主要是这3种啊。第一种是这个橡皮泥，橡皮泥呢，我建议大家买那个就是那个高尔乐的啊，高尔乐的更加的松软一点啊，效果更加好。然后呢，这个是那个老人头的啊，这个软橡皮。然后这个呢是那个樱花的这个高光橡皮啊，质地比较硬。这3种橡皮的使用啊，因为它这个柔软度不一样啊，它会产生的效果完全不一样。哎，打比方我们要画的时候，这个柔软的橡皮呢，擦射出来的效果啊，像提一些高光，它提出来的高光都会比较松软一点。像这种比较松软一点，像一些打比方像一些不是很光滑的物体啊，就会用到这个橡皮去提，或者是一些暗部啊比较虚的地方，就可以用到这个橡皮泥去提。然后呢，这个老人头这个橡皮呢，跟这个特性差不多，稍微会显得硬一点，提出来的形状也会更加的明确一点点，稍微啊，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啊，这个啊会有点区别。然后呢，这个呢就是高光橡皮，高光橡皮主要是提一些比较光滑的啊，像一些陶罐啊，上釉上的很严重的那些陶罐，提的时候，它的形状是很明确的，提出来的形状，像一些在这个纸没有伤到这个纸的情况下，提出来的效果都是很亮的，像一些或者是一些轮廓。它可以提得很干净啊，很明确。像这个呢，它提出来的效果呢，基本上就没那么明确了，稍微柔和一点。这个呢就更加的柔和啊，很明显的对比啊。这个就是这个橡皮的使用啊，就基本到这里。